大鲨鱼，小鲨鱼上学去。大鲨鱼，小鲨鱼，现在已经是早上了，大鲨鱼还是很困。你看它抱着小熊还在睡觉。小鲨鱼一点儿也不困，小鲨鱼非常兴奋，为什么呢？你看它背着红色的书包。该上学了，小鲨鱼在等校车。小鲨鱼来得很早，校车还没有来。小鲨鱼看到了校车，可是大鲨鱼在哪里？小鲨鱼游得很快去找大鲨鱼。不是吧，大鲨鱼还在睡觉。快起来，大鲨鱼。小鲨鱼游得很快，大鲨鱼游得也很快。不好，校车已经走了。小鲨鱼很生气，大鲨鱼很难过。等一下，大鲨鱼有一个好办法。他们准备要骑滑板车去上学。小鲨鱼滑得很快，大鲨鱼滑得也很快。到学校了，他们居然比校车还要快。小鲨鱼见到老师说：老师好。现在要开始上课了，大鲨鱼和小鲨鱼好开心呢，他们没有迟到。我们来复习一下吧。大 big， 小 small， 鲨鱼 shark， 上学 go to school，校车 school bus。